lo stato di conservazione di queste statue dopo migliaia di anni。现在是早上的7:14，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出发。今天我们要去。我也没去过。我们订的那个大巴过去，然后一个人是180，然后我媳妇谈到了160。中国我写了一定要讨价还价。美女啊，160吧。我跟他说150，他死不可以，我让他160。哦，3783，然后。那你要不就不跟着他们听，你们自己转吧。好，我们先自己转一下。为啥？因为跟着听也赶得很。对，很赶。太赶了，就跟团确实很赶，我也能够理解你们。但是我们工作这样，确实也没有办法。对对，理解。确实太赶了。那就是看这3斤的，只有这3：1号坑、2号坑、3号坑。Visitare il famosissimo esercito di terracotta di Xi'an. Un amico mi ha detto, se siete a Xi'an e non andate a visitare l'esercito di terracotta, non dovete venire a Xi'an. 所以，那个门口从哪里进去？先进1号坑。C'è poca gente però, vedo. 刚才导游说5·1的时候每天不限牛，现在是每天限牛6万，人还算少的了。对，他说过节的时候每天要10万游客。有10万，但是当时是不限牛的。我们往里面走吧。在这里就能看到人头，就跟西湖一样的。高副高已经看到了。然后我刚才好像跟你说，要不会侧面会不会好一点？那你看这边呢？侧面那边少一点，走到那边去。马上，先把这个从正面拍张照哎。那你是懂得拍照的。走，感受一下中国的旅游景点是啥样的。因为兵马俑是大家来西安必须看的，其实兵马俑在世界都很有名的，所以这个人我能理解。抢到位置啊！对。È pazzesco lo stato di conservazione di queste statue. Dopo migliaia di anni, guardate tutti i dettagli, dai vestiti, dai cavalli anche, come sono riportati in modo perfetto. 对呀，然后那些马都像真的一样，你看。也是因为当时的工艺水平，还有一个就是最关键的是，知道是什么吗？如果你做不好，这个事并不是说罚款就行了。会怎样？所以每个人都很用心的去做。秦始皇是中国的千古一帝，就是他是第一个统一的，属于千古一帝。但是他修这个陵墓，当时花了70多万人，当时的中国才有多少万人？而且秦始皇的宫殿你知道有多大吗？2个澳门大。我们现在看到的只是一小部分，只是它的1/6。他的那个就是秦始皇的那个墓不在这一块，在旁边，也在旁边。这个都是整个一块。Questo è tutto insieme, capito? Dove c'è la sua tomba non è stata scavata. Cioè questo è tutto l'esercito attorno alla che porta poi alla sua tomba, capito? 花了多长时间才能建成出来？花了几10年。就是我这个准确的我不知道，但是好像是嬴政秦始皇在19岁的时候还是29岁的时候就开始建了，到他死了之后都没有完全建好。然后呢？然后他之后再埋进来的，这是我知道的，也许我说的不对。但是我知道的有一点是对的，这个兵马俑一开始全部挖出来的时候都是闪闪发光的，绿色、红色，但是由于当时的保护技术不够，然后见到空气之后就变成了这个颜色。给老夫拍照，虽然说很挤。老夫 ，Hello， 老夫a Xi'an。祝你们玩得开心。感谢，你们也是。拍个照，好的。好，谢谢。谢谢。这里就是秦军以前的仪仗队，然后你看他们身高都是差不多的。Avete notato che ogni persona ha un aspetto diverso？ 对，这个就是厉害的地方，不是一个模子出来的，每一尊长得都是不一样的。而且你有没有发现前面的，他们手里面是个圆，
其实是之前是有兵器的，然后被项羽拿走了。Veramente bellissimo questo esercito di terracotta. Adesso capisco perché è così famoso anche in tutta Europa, non solo per la sua bellezza ma per la storia che ci sta dietro, veramente emozionante. 对，真的很震撼。虽然我之前看过一次，但是呢，看第二次还是一样的感觉，就很震撼。很多人来看就觉得是一幅雕像，那看起来肯定没什么意思的。对。但是你要懂中国这一段的历史，对，秦始皇的厉害，然后他们每个兵马俑的栩栩如生，对，就是在3000多年前造出来的，真的。2号厅。为什么晚上谢谢啊，拜拜。拜拜。La terza, qua il terzo padiglione, andiamo prima al terzo poi al secondo. Spariamo, Non seguiamo 走。 la logica. 3号坑很黑啊。 Luca, ma come mai in questo padiglione la maggioranza dei soldati non hanno le teste? 老夫问的为啥他没有头的？我估计有的是时间太长了。这个要问一下导游嘛，稍微也好奇。老公，我听到导游说，这个戴帽子都是党官的。对，指挥官，因为他前面有马，你看到吗？马。Quello che fanno sempre vedere anche in televisione da noi. 第一个大体是我们在电视能看到的最多的一个。你好，哎，为啥它里面很多的是不带头的，你知道吗？找不见了。找不见了。对。现在还差一个2号厅，我觉得再想进那个1号厅，1号厅你没有给我让我好好拍照，我先去2号厅，问一下导游。你好，你好，问一下2号厅在哪里？我们其实都没怎么逛，都已经超过11点了。导游刚才说10点半就得集合，对，怎么可能时间够呢？对这个我幸好没跟着旅游团。所以刚才导游他讲的就是他们走得很快的，他们没办法，时间就很紧张。我估计他们下面他们都不给去了，就是正面拍一下。2号厅，来，走。但是我觉得带老夫来跟着旅游团那么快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再加上他也听不懂。对。你知道吗？就是你没有导游的情况下，你就要学会一个真导游。记得我之前跟我那些朋友去旅游的时候，反正哪怕你去什么地方，你肯定会找到一个中国的旅游团，然后就真导游。中国旅游团是吧？然后他也想不到你能听懂。哎，然后那些导游他说，哎呀，和一个外国朋友说，哎呀 ，hello 阿姨，我就偷偷摸的进去了，我脸皮厚，哎，你好阿姨，你们从哪来的呀？哦，你会说中文呢？然后就开始聊，然后就真的要挣成功了很多次了，然后又顺便又找了很多朋友。各位朋友，来走，你正式向游人对外因为你看这个啊。Casa. 但是这是房子吗 ？Villaggio, penso. 也许真的是。Villaggio. 因为你看有一个小门，上面的是木头搭的房顶，完全腐朽。还真是房子。来，sono case。对。导游说管线特别暗，为了保护文物。哦，这样。也说明2号坑和1号坑在原本来说是相互连通的一个坑。Adesso ho capito tante cose. Grazie alla guida. 对啊，就谢谢导游。你看游泳吧，主要是我们导游丢了，对吧？主要是我们导游已经到下一站了，但是我们这个还没看完。Papi, queste quindi sono tombe, capito? Solo che in grande scala sembrano veri case. 就看起来像房子，但是这是墓，是这个意思。对。刚才那个导游说这个就是门将军。Jackie Chan。对，已经快12点了。对。要不我们先去吃个饭？但导游跟我们说，让我们别在这边吃。他说到市区吃呢，老公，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提前回去，然后在市区吃。Capisco perché tutti i giorni ci sono circa 60.000 spettatori di questo posto stupendo, ma devo dire anche che ne vale la pena. È un'esposizione fantastica, veramente emozionante. Noi turisti che veniamo a visitare questo esercito di terracotta non dobbiamo vedere solo come delle belle statue, ma
vedere tutta la storia che c'è dietro, i 3000 anni di storia, la cultura che c'è dietro queste statue. Questa storia, questa cultura vanno compresa e rispettate. Ciao a tutti.